台中这家医院在上周五有3名医护确诊，除了1名是在急诊的医护人员之外，另外2位则是在儿童医学部。一名医师去阿妹演唱会后回来咳嗽，疑似传染给同诊间护理师，发烧确诊。周日院方出面说明，总共进行118位的 PCR，214位的快筛，总量是332人，目前都是阴性。但院内医护投诉，22号得知2医护确诊后，包括了当天下午，部门同事就彼此提醒快去 PCR， 却有1名跟染疫医师同部门的男医师就是不去筛。因为会议的时候，大家都会在同一个会议室，那我们很多人在礼拜5、礼拜6都提醒他去做筛检，但是那位医师就是不愿意去。直到24号这名男医师出现症状，才去筛检，结果确诊，延迟了2天，不知道又接触了多少院内医护跟去就医的小朋友。医院发出声明，强调周日新增的确诊医师不是原本染疫医师的密切接触者，所以不在22号当天匡列名单，当然就不用被强制要求去筛检。问题来了，那医院匡列的医师 PCR 结果初步都是阴性，怎么反而没被匡列筛检的医师确诊了？追查发现，可能是院内的值班室是破口，因为先染疫的医师在确诊前3天，那个周2值班，隔天中午这名后确诊的男医师也在值班室休息。院方也不排除的确有可能是环境污染，现在亡羊补牢，火速清消值班室，希望院内医护确诊的疫情到此为止。TVBS 新闻赖崇荣、洪彩伦台中采访报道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